我跟你十三秒钟，我要跟你结婚。如果你不说话，代表你很累。一、二、三。十三。你同意了？不许反悔。不管他有没有房子车子，就算他穷的只剩条花裤衩，我也愿意娶他。我嫁定他啦！老婆，我可不犯呐。这里，我做了你最爱吃的糖醋排骨。走。我以后再也不许跟他花钱了，我要做一个勤俭持家、贤良淑德的好老婆。那样你会太辛苦。你是我的女人，不管怎么样，我都要给你一个最完美的婚礼。